如何调整吸头基准？首先点击扩展，手动 Y 一轴 Z1、Z2、Z3 联动。提前准备好502吸头和料板，吸头安装位置为螺丝孔朝外。再操作键盘移动吸头到料板上，让吸头对准料板最前方的单独小孔。上下移动吸头能刚好戳进小孔里。再把吸头抬起来，以吸头1作为基准去调整 Z2 和 Z3 吸头，选择增量模式，下面的输入框输入20，确定。再单击一次 X 加，吸头会往右移动20毫米的距离。再将吸头安装到 Z2 上，注意吸头的螺丝孔依旧朝外。再选择连续模式，操作键盘只上下移动吸头，检查吸头能否戳进小孔里。此时可以看到吸头左右有偏差，无法戳进小孔里，因此需要调整吸感加距来调吸头基准。先点击 Z2 加，把第2个吸头抬起来，位置如视频中所示。再用 M2.5 的内6角扳手拧松上面4颗螺丝。能让吸杆左右摆动即可。再点击屏幕 Z2， 把吸头2向下移动一些，操作键盘上下移动吸头，再次对齐该小孔，用手抓住吸杆左右调整，使吸嘴刚好能戳进小孔里。再点击屏幕的 Z1 加和 Z3 加，把吸头1和吸头3抬起来一些，以方便拧紧上面的固定螺丝。在操作键盘上下移动吸头，检查能否戳进小孔，没问题后把吸头都抬到最高。下一步把吸头安装到 Z3 上，注意吸头的螺丝孔依旧朝外。点击增量模式，点击一次 X 加，再点击连续模式，操作键盘向下移动吸头，上下移动吸头检查能否戳进小孔里。可以看到吸头偏向后方，无法戳进小孔里，因此需要调整吸感加距。吸头偏向后方，则在加距下面垫垫片，反之则垫上方。先拧松螺丝，再取出合适厚度的垫片。用剪刀剪合适的长度和宽度，再把垫片塞入加距下方。若垫片难以塞入，可适当再拧松一点螺丝。垫片塞入后，再稍微拧紧螺丝。再用手抓住吸杆调整吸头位置，同时操作键盘上下移动吸头，让吸头可以戳进小孔里。再拧紧固定螺丝。再次检查吸头能否戳进小孔里，没问题后再把吸头抬到最高。下一步调整3个吸头的高度差，先安装3个新的吸头，再点击待机点，是，点击权限，密码0000，确定，再点击参数。操作键盘向下移动3个吸头，对齐加热板表面。可以看到吸头2相比吸头1稍微矮一些。找到吸头2到基准间距中的 Z， 正数是向上调整，负数是向下调整。在 Z 旁边的输入框输入数值，例如原来数值为0，向上抬高0.1毫米则输入0.1。再点击退出，视角。待机点，是，再用键盘移动吸头去对加热板表面，
检查3个吸头是否平齐。调整完毕后，抬高3个吸头，再点击待机点，是扩展，手动，切换回 Y 轴，关闭 Z1、Z2、Z3 联动，退出。吸头基准调整完毕。